师傅，听山下的居士们议论，说2026年是火马年，是大变动之年。大家都很慌，怕日子不好过，真的会这样吗？世人恐惧变动，是因为习惯了安逸，把暂时的平静当成了永恒。一旦无常到来，便乱了方寸。金刚经云：不取于相，如如不动。外境越是动荡，内心越要安住，这才是应对变动的根本。譬如这火马年，火气虽旺，主变动不居，但火也能炼金。对于有定力的人来说，这反而是淬炼心性、成就事业的好时机。第一步便是要收心，不要让你的心随着外面的消息满天飞，听到风就是雨。第二点是要学会转念，佛法讲万法唯心造，你用恐惧的心看世界，世界就是地狱。记住，大变动之年也是大筛选之年，筛掉的是浮躁和虚伪，留下的是真实和厚重。守住这颗心，再大的浪也打不翻你的船。这便是佛法对2026大变动之年的智慧。